我在直播，你怎么样？我看看就看不见，我眼睛肿了。你眼睛好肿啊！对啊，我都很肿了。那怎么办？不知道。你是不是你？我觉得你就是长麦粒肿了。你看看。等一下，你是长在里面了吗？我什么感觉没有东西长，就是发炎了。看着像麦粒肿呢。疼呐，我疼一天了。你自己扒一下，我手刚洗的，但是不敢碰。里面长东西了吗？你这是里面还是外面？外面肯定不是了。我没感觉，因为整个都疼。看到没？有吗？哦，等一下，我拿个手机照。感觉像有一个东西。我这个点也没办法看医生的。看一下。哎呦，都捏不起来，眼皮肿。没事，你就刚刚那样掰一下就行。嗯。有吗？我是说。哦，我觉得是有的。是吗？嗯。是有的，是在这个地方。哎，这个眼睑这个里面这个位置。你再看一下。因为我没感觉到，你再往上掰，掰狠一点，我掰不起来，我眼睛，因为太肿了。就刚刚那样子就可以。嗯，是你里面肿了。对，但是你非要说有点异物感，但是没有很强的异物感。是里面的吧？嗯，那就是了，估计长麦粒肿了。我不知道，但是也可能只是炎，就是上面发炎了。我就是里面发炎了，因为你是里面有一颗小球就凸起来，是吗？对，连你的泪腺都肿了，反正整个都很肿。我都说我很肿了，哎呦，可怜死喽！哎，肿一天了，挺好的，双眼皮都变宽了，都变了，好看呢，也不像北上娃，挺好看的。是很像北上娃，要动一下还会变成这三层眼皮。没有啊，现在是双层的。因为我先躺着呢。没有，挺好。挂急诊说我要看麦粒肿，应该没有医生会接手我吧。我耳朵都没挂急诊。但你这下巴痘痘也还好呀，一点儿不肿。是吗？我很痛。嗯、很痛。嗯。没事，好得很。现在整个脸上面痛下面痛。但挺好的，你就皮肤特别好。跟剥了壳的鸡蛋一样的。对啊，我这个中间皮肤很好。对啊，你一一都羡慕死了。昨天素颜碰过去两个大痘，脸颊两个大痘。周诗雨，我今天用了你之前特别想买的那个收缩色。谢谢晚春君晚饭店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的小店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哎，我刚刚想说什么，突然忘了。我觉得就是挺好的，你看我今天用的就这个。我看不见，你忘了，我已经瞎了。等会我给你。你现在你聋了，我瞎了，我不是什么。以后你就是我的耳朵，以后我就是你眼睛。别太搞笑了。